又到点了，兄弟们啊！今天给大家整了一个218发的空中芭蕾，咱们一起来感受一下，看看怎么样啊！当时买前的老板还给我整了一套词儿的，说每一款空中芭蕾都是一场唯美焰火，咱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啊！每一款空中芭蕾都是一场唯美焰火。今天给大家整的啊是268发的空中芭蕾，比上次那个多了几十发。咱们一起来欣赏一下啊，看看它到底能不能在空中给咱们跳舞。如果要漂亮，别忘了给威哥安排个双击，摁个关注啊。